想想把车门打开，给你一个惊喜。哇，看看什么玩意儿？铲车。哇，一台好大的铲车呀！重不重？能搬得动吗？搬不动。使点劲。哎呀，有这么重吗？有多重啊？几十斤啊？快，搬到我这边车子上面，搬到这边一个拖车上面，然后给它拖走啊。对，放到拖车上面。哇塞，准备走啦！